提了比亚迪之后，很多车主都选择了安装一套全车的隔音密封条，因为比亚迪现在大部分的车型都减配了这些部位。这个密封条咱们拿到手花点时间都能自己安装，因为每一个袋子上都有安装的教程，安装所需要的工具像撬棒、剪刀、毛巾、助粘剂，这个套餐里边都带。有几个比较重要的安装部位，接下来我给大家演示一下。海豹06前机盖左右两边的这个部位，我们先用助粘剂给它擦一遍，撕开背胶对齐贴上去就行。贴好之后就是这样的一个效果。关上前机盖这个位置就再没有缝隙了，也不会进水进灰尘，发动机的噪音也小多了。车门 A 柱的这个位置缝隙也是比较大，也减配了密封条。洗车和下雨天进水进灰尘容易导致车门生锈，而且跑高速的时候风噪还比较大。这个用到的就是 A 柱的密封条。同样还是先擦一遍助粘剂，这个密封条粘贴的时候一定要有点耐心，贴好之后是这样的效果。关上车门，这个缝隙也就没有了。4个车门的这个密封条弹性也很好，关车门的时候可以带来缓冲，4个车门的密封性也会更好。冬天经常有粉丝反馈主驾的位置漏风，贴完这个密封条就能解决这个问题。4个车门都是同样的安装方式，沿着原车胶条的一圈给它贴齐。贴好之后就是这样的效果，跟原车自带的一样。还有一个重要的部位就是 C 柱的这个密封条，大部分车型都没有。我们来看一下这个缝隙，毛巾放进去都能轻松的拉出来。这个密封条大家可以贴在车门的边沿，也可以贴在车身的相同部位。关上车门也是完全看不出来的，同样也没有了缝隙，这样整车的密封性就好多了。再放一条毛巾试一下，完全拽不出来。最后这个仪表台的密封条也是大家经常容易忽略的位置。车内的仪表台冬天有异响，灰尘多，还有车内的发动机噪音比较明显，都是因为少了这根密封条。好了兄弟们，全车的密封条基本就这些主要的部位，提车之后还没有安排的赶紧行动起来吧。装好之后用个几年是没问题的。点击视频下方链接，比亚迪的各款车型都有。